不办婚礼一直旅行，你后悔吗？你愿意花几十万办1天的婚礼，还是用同样的钱去旅行结婚？前情提要：2年多前，我们经历了求婚、领证，然后接着果断地放弃了办传统婚礼。在这2年多，我们横跨了地球，进了北极圈，也去到了南极大陆，积累了很多2个人在旅途中旅行结婚的经验。那众所周知，传统婚礼一般都会专门的请策划师来选场地、控预算、排流程、避坑等等。那我们旅行结婚其实就相当于自己做自己的旅行策划师。那所以今天我们将给各位随过份子的观众啊，做一次我们的这个工作的复盘总结。没有给过份子的钱呢，现在其实也可以啊。那在这一期节目里边，关于旅行结婚的利弊需要知道的所有的干货，我们将会从为什么旅行结婚、目的地的选择、旅行结婚的种草避雷、好物推荐和旅行结婚的相处法则4个部分，给大家一次性讲明白。想尝试的大家可以抄作业，那不想尝试，我觉得完全可以当看个热闹。这一期陆米的旅行结婚复盘由科颜氏高保湿面霜赞助播出。那第一趴啊，我们先聊聊这个项目立项的初衷是什么。说人话就是为什么旅行结婚？我觉得对传统婚礼我们会有一个比较刻板的印象，就是太耗人了，好累哦。大家就能想象耗时、耗力、耗钱、耗能量。其实我觉得更像是办给别人看。我们觉得，所以我不知道在你的城市、你身边的朋友或者你本人，传统婚礼的花销都花了多少钱？那可以打在公屏上跟我们讨论一下。做这个节目前，我专门的去做了个统计，问了一圈我周围的闺蜜，少的有30万，多的话有80多万吧。那长沙80多万好高的。我这边问了，其实大概北京啊，30-40可能是个打底的。在北京啊，就是在立项之前吧，我们其实也有过对传统婚礼的讨论。从我的角度来讲，就是我对这个婚礼仪式不是那种很憧憬的人。首先我没有这个组织能力，因为我也问过我闺蜜，就是说她们预算少一点的，可能自己包糖啊什么的，就做包糖纸盒，这个我也做不到。那预算高一点的，他们就会从头盯到尾，因为都花这么多钱了，就我每一个细节我都要盯到位，我一定要完成我最满意的婚礼，我做不到。但我呢，我的片子大家都能感受出来，我是一个完美主义者啊。对，就这事儿吧，我要不就不办。我要办，我肯定往卷了走。我一往卷了走，你看请柬、糖什么这些东西，我都能想象到，从每一个设计上，我都有可能要自己钉字体的抠细节哦，抠肯定不会啊。哇，我都能想象到我自己作为一个项目经理会有操多少心。而且我刚刚也意识到了一个问题，如果是旅行的话，你有好多天拍，但是结婚你只有那1天，的试错成本很低的。对。那另外从侧面就是从其他的真实用户的反馈啊，就是办过传统婚礼的朋友，我们之前旅行结婚的视频里边，底下评论最高赞的基本都停留在份子怎么办。Yes。就是我觉得这是大家最关心的话题，怎么收份子钱？对，不知道大家参加婚礼的份子钱是多少？我本人啊，咱这再叠个甲，丰俭由人啊，我本人一般是1000到2000吧。长沙到现在哈，我问了一下，反正也就是200到400，多一点给800就很多了。参标有可能一个人就停留在大几百，甚至过1000了。那你知道，经常他也不会说你就只能一个人来，所以你一份这个份子，你经常人家会带一家的人来啊。对。所以其实你能收回来的概率其实很少。目前我们问的周围所有的人，没有一个都收不回份子钱。第二趴就是点位布局，说人话就是目的地的推荐。就是我们想清楚了为什么会放弃传统婚礼以后，然后选择旅行结婚，接下来作为亲身踩坑多地的一个策划师啊，你算吗？就明阳这个，我不算吗？那你的攻略可以放在这儿。看似粗糙，其实内涵玄机。因为大家对旅行结婚的定义或者理解都不太一样，所以我们先来给大家定义一下我们所谓的旅行结婚是什么。首先，它不是目的地婚礼，那另外呢，也不等于单纯的度假，因为度假的话，可能是更多的是一直在酒店待着。那今天我们定义的是把传统婚礼的开销换成一次相对长线的旅行，然后完成属于我们自己的仪式感，主要是出片。在这可以跟大家解释一下，就很多人会觉得我们是不是带团队旅拍啊？可以贴个脸啊！麋鹿假期这一个系列，除了最后一期英国啊，因为要拍
车，所以我们是带了摄影师的。大家看到明老师带头纱的系列就是我们2个人，因为在旅行结婚的这点上，其实我更想把回忆留给我们自己。那我觉得大家挑选旅行结婚的目的地的时候，可能有以下几个方面大家需要去考虑，就是预算的适配度、出片的氛围感、新手的友好度。第4点呢，其实是几月份去。那首先我觉得婚假，因为每个地方的规定，每个公司的规定可能都不一样，我们取一个并不官方，但是无论如何，比如你凑个周末，凑个调休，请个年假，基本上可以到10天。那我觉得咱俩一人说一个呗，先说国内吧。比较客观一点来说，很适合大家旅行结婚的地方一定是云南。云南首先它温度合适，四季如春，很多鲜花，有山有水，也可以自驾，有很多自然风光，价格也 OK，价格也很不错，然后可选的目的地非常多。我们其实觉得云南其实大家可以往一些，相对小众的地方跑一跑。腾冲不错，腾冲不错。建水，云南是一个我觉得怎么选都不会出错的地方。全年看下来的话，它的气温跟日照阳光都相对比较稳定。那日照稳定其实是非常出片的。那我可能会推荐新疆，是一个10天范围内你能自驾玩得很不错的地方，日照也相对比较充足，然后夏天有夏天的美，冬天有冬天的美。当然新疆可能会有青黄不接的时候，大家避开这个月份就好了。新疆的问题是转场，如果你们2个人其中只有1个人开车的话，那其实新疆的话就相对而言，我觉得要把行程做得非常松。国外的呢，来，我就不说你的白月光了，我说罗浮敦吧。罗浮敦也我挺白月光。罗浮敦我特别开心，因为罗浮敦那次是你做的攻略。我疯了！首先那边特别的美，真的是会让你到了那儿之后觉得哇，就到了另外一个星球的感觉哈，它很美。Your name still pops in my head 3 times a day now at least. What's got me wondering? Do you think of me? 其次人少，人很少。人现在人不少了，现在人不少了。那个特罗姆瑟那缆车全是中国人。其次是它自驾也还是比较方便的。主干道就一个，包括你要去开到三家啊，其实相对而言，我觉得你也不太会迷路。而且罗浮敦会有一个问题，其实就是大家找的机位点是差不多的。如果是这么说的话，那对于第一次出国游的话，又是很好的了。它至少它有可参考性。对，我觉得从出片的角度上是没问题的，特别是罗浮敦下雪的时候，你知道雪就是天然的反光板，就是真的随便一拍就能出片。反正总之就是罗浮敦那边呢，大家也要参考一下天气。首先是冬天去比较好，因为有雪。夏天的话，它那个孤独星球，夏天的美。点赞过多少，咱们去拍夏天的罗浮敦。点赞10个，点赞1个我们就去。你要想去，你直说。点赞加速啊，助力我们的夏日挪威行，肯定不会像上次那么倒霉了。那我觉得，如果让我去推荐一个地儿，可能是新西兰的南岛。从新西兰的季节上，我其实推荐春季，因为我们是春天跟秋天都去过的，秋叶很美很美，非常美。但是其实你会发现有一点，就是雪山你是看不太到，雪有点化掉了。哎，雪是完全化掉，这是第一。第二，咱们说迪卡普湖的这个颜色上，春天的颜色要比秋天好很多。这个湖它是那种很难去描述的果冻的颜色，真的是非常漂亮。Amazing Grace, how sweet the sound that saved a wretch like me。新西兰还有一点好，它也是一条线。你在南岛那一条线上，你会开着车，突然间，哎，这不就是他们拍那个点吗？比如有一个 S 弯，给他们取了个名儿，但是咱就是路过，哎呦，这挺好看的，飞一个吧。所以就大部分只要有摄影眼的人看一眼，哦，就这儿可以拍啊。然后那边新西兰南岛比较好的一点就是它每个点。南岛不是蓝，我知道，就是唯一不好的就是它是又多的。其实我们也是适应了大概1、2个小时吧，还好。那接下来就是一个更干的一个干货了，旅行结婚必备的保障方案。说人话就是好物。好物推荐的唯一的原则就是我们每次都一定要带的东西。如果长时间说，就我们的箱子里边这些东西就会放着啊。对，好吧。第一项，结婚旅行当然最重要的是什么？头纱啦。嚯！哇！你用的不是这些吧？这个应该是你用的哈？不是，也不是啊。
首先 pass 掉的是这种巨长的，哎，太大了，太大了，就是显得脑壳很大的样子，显得老婆很大的样子。脑壳了。哦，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所有这种插的这种都不要选，它这种只适合那种盘头发的这种给它插进去。你要是旅行的话，风一吹就掉了，特别容易掉。还有这种很软的面料的不要戴，就你如果不弄它，它就会容易这样就看不见了，就正面看非常的不好看。好，你告诉大家选哪一种？决赛圈。这两个，它们是这个发夹的这种夹的形式，它夹上去非常的稳，不会掉。这种沙蓬蓬的，你戴上去之后都不用整理。大家后来看到我的所有的旅行，我都是戴的这一款。首先它有这个蝴蝶结，这个它是有这个高颅顶的，它就是输在了这个蝴蝶结上。第二呢，就是品牌并不重要，这是一次性内裤一定要带，因为呢出门吧。洗衣服首先很麻烦，第二是你在的那个城市，你不知道它的那个空气湿度怎么样，经常你可能洗完之后它内裤不干，然后你如果那个酒店你只住1天，它就有可能干不了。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卫生问题，容易滋生细菌，会有一些生殖方面的那种疾病。是的，它可能是小病，但是很麻烦。就是用完就扔，袜子也是用完就扔。避免你那臭袜子再塞回你俩那箱子，就这会非常。哇，陆老师之前就是他那些袜子就是一堆那种臭毒气弹，你知道吗？我没有吧，我都很香的，你闻过吗？就说毒气弹。香气弹，好吧，你觉得香就香吧。大家如果记得我们挪威那期，在挪威见 Links， 因为他们行李丢了，我留给他的东西，一次性的袜子、一次性的内裤，包括一会儿要说的三脚架，其实都是我们这次要推荐给大家的。两个人出行肯定是要拍合照的，特别是这个旅行结婚的时候，其实三脚架就很重要。就是我一直不觉得去欧洲人特别多的地方适合旅行结婚的其中一点，就是你那三脚架放那儿真容易丢了，人也太密集了。所以我们其实在新西兰跟在罗弗敦的时候，就会包括你们去新疆、云南这些地方，其实拿个三脚架过去真的出片。我会用延时的功能，我基本上就会设到一个3秒钟一张，然后我们两个不断的换动作。我有试过带遥控快门，遥控快门就是永远会被我丢掉，所以就用延时摄影这个功能，其实是非常方便的，能够给我们多拍一些照片。所以他那边拍横屏，我就会拿一个过来拍竖屏。手机支架一定要买 MagSafe 的，它可以随便转，夹的那种容易坏。另外就是善用手表，就是比如说，就我们的三脚架架在远远的地方的时候，我就会用手表，然后比如说去拍摄，直接用手表去控制，还能监看。就是其实是非常方便，就是在意大利那个四角广场，我们把那个手机放到地上，也是用的这个 Apple Watch 的监看，然后去拍了一些合影啊什么的，其实都挺出片的，好吧？好，接下来说扇子。扇子，大家如果是夏天出行的话，一定要带一把扇子。当然了，手推是折叠扇。比如马上现在就要到最热的时候了嘛。就是苗儿会觉得手上有一个这个东西，确实在外边它也不会脱妆啊，也不会什么的，它会很凉快。那从我的角度上，就是我们在拍摄的时候，其实特别是视频，需要一些动感。另外呢，我最喜欢的就是这个，它是金面的，它反光，它就是一个反光板。它扇的时候，你看它那个光会在脸上有那个光的那个，会有那个反光，就很漂亮。对于，旅行结婚设备的选择，我觉得就是手机是最好的出片神器，因为我们经常会在设备上纠结。相机来讲的话，我的逻辑是你平时如果用，你对菜单超熟悉，你旅行结婚就可以带相机。因为我见过无数人都是平时也不用，他就是爱好。然后他就比如说他觉得我这一次出去一定要把这个我的索尼、我的富士、我的尼康用起来的时候，出去的时候经常会翻车，因为你知道这种相机都会有一个问题，就是菜单比较麻烦，一定要用你趁手的。其实旅行结婚，我们人在外面这件事比较重要。胶片、宝丽来、拍立得其实都一样，他们安检比较麻烦，因为它就是需要手检，你带它出去，你还要带卷儿。这个拍立得的话，其实基本上就是闪光灯把人打亮了，你在哪儿根本看不清楚。那确实是很多人说我要的效果手机达不到啊，可以下载一些手机的 app， 就比如像这是我常用的4个相机在这儿啊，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下。这几个滤镜我会直接出片，也不用调色，其实是非常方便的。He wants a home where he's loved all the time.
你想出去大拍特拍的话，皮肤要是没有保护好的话，那就完了。然后这个呢是这个科颜氏的高保湿面霜，为什么有2瓶啊？是因为有一瓶我们忘记带了，在那个意大利的时候买了1瓶。然后像这种高保湿霜的话，你去哪儿带它的话都不会出错，主要是它也是一个救命的功能。确实现在年纪大了，皮肤就是状况会变得比较快，然后有时候我稍微一不注意，我稍微偷一点点懒，可能就会有干纹、小细纹什么的，或者是上妆起皮，给它厚厚的敷上一层，第2天给它洗掉上妆的话就会比较服帖。我在干的地方是混干皮，如果是油皮用起来也没有任何负担。我不知道你们对象怎么样，陆老师每次护肤就是就把脸当个抹布在那搓一样，画特别夸张。第4趴呢，我们2个就要来聊聊大家可能最关心的话题了，就是冲突，对抗陆夫妻如何旅行结婚。以后不给我新婚旅行来这个室友，从开始旅行到现在，其实已经7、8年的时间了，也吵了无数的架，慢慢磨合出来了，也生长出了很多关于我们2个人在旅行中相处的一些潜规则，或者说一些我们磨出来的一些生活小建议。第一个就是规划旅行结婚的时候，可能行程不要太满，不要想着一次性的环游世界。就旅行结婚兼顾了度假蜜月，兼顾了你们要一起出片儿，留下一些回忆，然后还能让彼此在这段旅程中感情升温的。我会觉得在有限的假期里边好好体验几个地方，然后把不办婚礼的钱省下来，其实可以不断的出发。基本上我们秉承一个原则，就是谁负责谁决定，谁做的攻略听谁的，啊，另一个人无脑跟就行了。第2点其实很重要，但是很细节啊。男士啊，出门前解决个人问题啊，因为是这样的，女生一般就是我晚上当然会考卡，头一天晚上会考卡，会转码，有时候会睡得晚一点，但是确实女生要起得比我们早，因为她们要化妆。女生已经化了1个小时妆了，你明明可以在这1个小时去拉个大号，你非得要在出门的那一刻说我要上厕所，这个真的会炸，它真的会炸。我真的很匪夷所思，我真的很羡慕他的这个肠道功能。Every day, every morning 。我也想要各位同胞们在弹幕告诉我一下，你们真的出门前就是出门前要去丢个包吗？我不理解。因为这个我之前看过一个特别，之前我看过一个特别科学的，就是男女肠子长得不一样。哇哦，我不认账，就是你的错。第3点其实是管理好2个人的状态。既然我们是出来玩，那其实美搭出片其实很重要的，无论是男孩还是女孩，因为你们是旅行结婚，你们是拍婚纱照，不是说就给女孩拍摄或者怎么样。其实睡够很重要，因为我真的是睡不够，我的就肿。所以大家经常会看到啊，你又胖了，哎，胖这么多，哎，怎么最近瘦这么多？其实都不是，就是肿，就是肿。本来你们在路上就会很容易累，对你皮肤状态一不好，你会影响你的心情。然后你拍出的照片不好，拍出照片不好，又会影响你的心情。你的皮肤就更不好了。然后拍出照片不好，皮肤一不好，一影响心情，你们晚上吵架，然后陈芝麻烂谷的事，晚上2个人就开始翻，又熬夜，第2天又水肿了。完了，你们这个旅行节完了，对，就这样啊。就是大家拍照拍出来能 P 就行，就不可以因为拍照去吵架，不是这个。真的很容易吵架，我们俩还行吧？态度要有，就绝不能说你就长这样。但是我跟你说，你嘴上夸归夸，你的手机别一个角度换也不换，真好看，真好看，真好看，没有用啊！你换几个角度吧，你上面拍一拍，下面拍一拍吧。看陆老师每次都是哇，真好看，真好，来给，哇，漂亮，好漂亮，行了吧？这样也不行啊？能不能用吧？偶尔能用吧。别！你知道那一刻凝结了我多少年修炼的结果吗？就是不用演得很努力就能达到效果了 ，you know。我半年不跟你吵架，就是你们要吵的话，就是在旅行前，像我们这样吵完啊，吵完了再出去。你要是真的拍照的时候吵，那真的是有点难受的。其实我是觉得，怎么说呢？允许变错，允许变。允许。对，我觉得允许变数。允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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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问个北京人，你问个北京人，你问我妈。哎呦，我觉得我以前都没允许过金子，允许过金子。你不要说北京话，你说普通话。这就是普通话。允许变数。你说不出来吗？
包容变数和犯错啊，好吧，因为你真烦。我觉得包容旅行中的变数和犯错，有时候犯错它不一定是错，所谓的错的决定，说不定会帮你们指引到一个全新的道路，对不对？有。好，最重要的来了，父母的看法。我觉得父母的看法真的非常重要，因为我们当时想拍到一些他们不太同意的反应，我都已经想好怎么跟我爸吵架了。然后结果同时答应了。还不如花这个钱去那个旅行婚礼。可以，这个可以。那我觉得可能他们真的没什么要收回的份子。我也觉得。所以其实这个点上，我觉得每一家也都不一样。但是我们确实在跟他们摊牌前，我自己有做一些话术的准备。还详细说说看。首先第一点啊，先认可再提出。父母的反对啊，他们其实更多是出于怕觉得自己的孩子不被重视，因为就觉得哎，我朋友的家里的小孩都办了呀，你不办，他们就会被说是不是不重视你啊什么。对，他们也怕错过你人生中最重要的时刻。所以你一上来就说，哎，我懒得办，没必要。我觉得可能会让他们比较突然间，对，可以先表示对他们的一些理解，然后再说自己想旅行结婚的这么一个想法。第二点就是摆成本给方案。其实父母最怕的就是你们是拍脑袋做的决定，拍大腿。哎，对，比如说通过女朋友的经验，筹备的成本、仪式的成本、酒店的花费、你的花费的时间精力，你要跟公司请的假，这些东西你给它算出来。如果用这笔钱我们拿来旅行结婚过自己的小日子，其实性价比是什么样的，账他们还是能算清楚的。而且你会让他们觉得说 OK， 你们是深思熟虑后的。那实在不行的还有一个话术就是，我们可以回来以后办一场大谢宴啊，然后专门感谢两家的父母，想见证我们婚礼的朋友，比如说像我爸我妈这个年纪，他们也需要这样的契机去跟他们的朋友能联络感情。我的孩子们很幸福。哎，我觉得要替父母去供他们这个情。在最后的最后啊，其实今天跟大家分享了那么多，其实我们也是在旅行中慢慢去磨合、去成长、去生长成现在这个样子跟这样的关系的。其实米老师以前，特别是他第一次在挪威的时候做攻略，他会犯错或者说会迷路，就到第二次的时候、第三次的时候，已经能基本上安排的妥妥当当。我一边这个欣慰呢，另一边我有一点怀念当初那个偶尔出错的他，因为那个出错的我比较有节目效果吧。对，因为人本身就是不完美的。对啊，然后我觉得婚姻呢本身也没有一个，就是它的标准也不是说一定要完美或者说要怎么样，而是说在往后漫长平淡的日子里能够相濡以沫、相互陪伴，然后把两个人的日子过得有温度，我觉得是最重要的。就像是科颜氏的高保湿面霜，我不论去到什么样的地方，环境怎么样的变化，它始终都能给你一份安稳。关于婚姻的想象，我们在这期节目前，我脑子里有一个画面，其实是《老友记》中 Chandler 跟 Monica 对于婚礼的那一段，最早的他们的那一段算是争吵。What in God's name is that? Oh my God, the wedding book? I haven't seen that since the 4th grade. This baby has got. 那 Monica 当时是想把全部的积蓄 all in 在一场婚礼上，实现自己从小的一个梦想。她想要一个完美仪式，而 Chandler 呢，更像是更看重更长远的一个未来。This is the most special day of our lives. Come on, I've been saving this money for 6 years, and I kind of had some of it earmarked for the future, not just for a party. 我们并不去评判是要前者还是要后者，只不过其实我们两个可能刚好选择了就是更长远的。最重要的是 Chandler 最后的那段表达以后 ，Monica 完全被感动，然后我觉得那一刻其实也挺打动我的。又要哭了，怎么可能呢？那个爱哭鬼。When I proposed, I told you that I would do anything to make you happy. And if having the perfect wedding makes you happy, then that's what we're gonna do. What about the future and stuff? Ah, forget about the future and stuff. So we only have 2 kids, you know, we'll pick our favorite, and that one will get to go to college. You thought about that? Yeah. How many kids were we gonna have? 4. A boy, twin girls, and another boy. What else did you think about? Well, stuff like where we'd live, you know, like a small place outside the city where our kids could learn to ride their bikes and stuff.
You know, we could have a cat that had a bell on its collar, and we could hear it every time it ran through the little kitty door. Of course, we'd have an apartment over the garage where Joey could grow old. You know what? I don't want a big fancy wedding. Sure you do. No. I want everything that you just said. I want a marriage. You sure? Mm-hmm. I love you so much. Love 所以在最后，我觉得目的地、花销、照片其实都是次要的。那我觉得两个人能一起经历变数，包容缺点，慢慢的读懂彼此，才是旅行结婚真正的内核。好吧，如果你喜欢这期节目的话，记得给我们一键3连，希望能够帮到大家。如果你们因为我们这期节目改变了自己的想法，欢迎你们把你们的旅行结婚的照片抛给我们看。如果你们已经这么做了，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晒出你们的合影，你们戴着头纱的照片，把这份快乐分享给大家，也让没有下定决心这么做的人看到，原来这个事儿有这么多种可能性。好吧，再见。